歡迎來到少主離的魔玩頻道。今天我來玩天罡玩具新出的這款天書人形的包裝，打開以後哇，個頭還是挺大的，到頭頂尖在30公分左右。這一款的細節、漆面雕琢的刻畫都是非常精美的，細節地方還專門做了中文的標注。涂裝和整個疊放下來的狀態，其實在人形下很難看出來它是一個方方的箭船，甚至腿型還都是圓潤的过渡效果，肌肉線条的感覺做得非常不錯。頭部的造型並非像我們印象當中的那種機器人的人臉感覺啊，這款的机设在剛公布的時候就感覺是那種比較偏真實系的，它並没有像如今那種千篇一律的变金刚或者高達系的那種味道啊，反而它会更像環太平洋里邊的那种机甲感觉。脖子下方這裡有豐富的面板刻畫，兩個肩膀的造型還不太一樣，這邊是停機坪，這邊是垂發單元，所以我們可以給這裡放一個導彈的特效件。另外的一邊停上直升機，這個下方是磁吸的。脖子360度旋轉，稍微抬起來一些。根部這裡有一個 Z 字折疊的軸，是变形的需要，所以可以把頭低下來很大的幅度。抬头也有一個不錯的上揚，面部的這些塗裝細節做的還是很豐富的，感覺有4個眼睛，用金屬的漆面做出來的點綴。肩膀360度旋轉，這個軸還是挺緊的。平舉胳膊，這裡是齒輪關節，基本上可以舉平。因為變形的需要啊，根部這裡還可以托開，舉得更高，不過這樣就脫肉了。其實它在腋下這裡設計了一個小的聯動機構，把這兒撥開，拉出來裡邊的液壓裝。這裡邊會有一個凹槽，跟這兒進行定位。插上以後，腋下這裡的機械感做的是非常不錯的，但是並不能活動，因為你一活動的時候，这一塊液壓軸拉開，根部這裡就拉脫了。也就是當你擺固定造型的時候，把這裡拉開，作為一個支撐的細節。二頭肌360度旋轉，胳膊肘這裡是2段關節，屈臂的幅度非常大。小臂的裝甲內置了彈簧，在變形的時候擠在一起，人形自動炸開。手腕這裡有一個伸縮的機構，可以拉長，360度旋轉。前後這裡還有一個獨立的轉軸，也是全指可動的手型。腰部把這一塊副甲稍微往起撩一撩，360度旋轉。打開後腰的這2個插扣，這裡邊也有一個斷腰式的下彎折。裙甲張開，前踢，這裡齒輪關節90度沒問題。後折能大概折到60-70度，側抬的話需要避讓一下這個位置的扣子啊，也能踢到個將近90度。大腿根部左右旋轉，膝蓋裡邊有2段齒輪關節，第一段其實折疊下來的幅度就已經很大了，再往下翻折的時候，大腿內側這裡可以拉出一個液壓桿，作為細節的刻畫。2段腿曲起來也有135度，腳踝處連了4根液壓樁，你在左右接地的時候，這些液壓都是可以跟着活動的。但是因為有液壓的存在，這個接地的幅度就小了一些。解鎖開這些扣子都脫鬆之後，這個腳部接地就很大了。也是在造型細節和可動的範圍上邊2選1，可以進行自己的調整。武器有一個臂刺，刻畫的細節不錯，可以扣在手臂上。還有2柄斧頭，細節的刻畫和塗裝面做的也是相当精美的。通過帶的這個連接器，還可以把2個斧子對插起來，哎，變成這樣的双刃斧，旋轉。配件裡還有2個斧柄，可以加長握把，做2個雙手斧。此外還有個玩點啊，我們把斧刃一劈2半，90度折開，中間這裡是4個磁吸的扣子，把這2頭吸在一起，用雙手握住這兒，有點像那個雙管的防空炮。每一把斧子還配備了非常漂亮的特效件，從中間一分2半，給它夾進去，扣住。哎，這個樣子就有一種劈波斬浪的感覺，海浪的這種刻畫感覺也是非常漂亮的。前方是透明的感覺，中間藍色，到了後邊變成了白色的浪花。另外還有一個功能，通過連接器把斧柄連起來，這一塊紅色的零件打開，變成箭船形態，這是一個支撐的架子。進入這一款的变形過程，其實從人形就能感受出来，這種全身圓潤的效果，哎，就是一個人包船。它用了很多里外面的翻轉，把這個弧線包進船殼裡邊，里邊的平面再翻轉出來。所以這個過程其實也是比較複雜的，但是它的变形邏輯又很好理解，還是很通順的。我們先從腿部变起，两側這裡的扣子脫開，把這2根液壓滑上來。
小腿后面这裡把這一塊的扣子撥鬆，然後在腳的內側這一塊面板要翹出來，90度先撥開，接着順着裡邊這一塊的轉軸位置旋轉一個90度，騰出更多的空間之後把它拉開。注意看這裡邊有一個滑槽，把側幫的零件推進去，腳尖這裡打開鎖扣翹起來，然後再順着中間的這個空槽擰個90度放到這面來。下方的軸轉正之後，把這一塊歸上來搭在這裡就可以了。側面的這一塊鎖回來，接着順着裡側這塊黑色的面板，這兒有一個扣子，把它撥鬆。先撬開腳踝，小腿的部位外側的這一圈夾摳開，旋轉下來，然後左右打開。根部這裡是有一個轉軸的，旋轉180度往內貼。上方的小腿板90度往這一側翻，裡邊這兒團了非常多的面板啊，我們先把這一塊折開。剛才我們挪開了黑色的面板，中間的凹槽就可以把它讓過來了。接着在拉出一半的时候啊，腾出來更多的空間，把這裡拉開，一個 Z 字折疊，把紅色的面板全部提出去，這一塊放到上方，這塊面板根部的滑槽往出推，然後旋轉到外側來，再推進來，頂住，順着這一塊的轉軸繼續旋轉，翻到這面來之後。根部這裡的滑槽往下，這個地方再往下挪一點點，讓過來，拉鬆，讓出了外側的板子，我們就可以把腳踝的黑色零件疊放回來。腳踝側面這裡有一個扣子，對應灰色的面板這一塊進行結合，鎖上，然後前方這個地方按形狀固定，下方這裡雙段關節。把這塊面板折開，從裡邊頂過來套合一下燕尾鎖扣，上方的扣子再結合，中間這裡自然就會出現一個扣子等着把它插緊。好，我們先把船尾的這一塊密合好。我個人的建議，現在就開始編大腿吧。順着前腿板中間摳開縫隙，前腿甲這裡是1分2半的，然後這一側紅色的零件翹起來，把下方的邊兒放下來，紅色零件再收進去。這一塊擺成斜着的角度，最後是要扣合在這裡邊的，這裡也先不密合。大腿後方這裡這一塊零件打開，90度旋轉完了之後，根部有一個旋轉的軸，我們把它擰過來。現在翻到腿裡邊看一下，這一節前小腿甲疊放過來，這裡有2根棍子啊，上一根下一根放在这個腳尖內側擺好。上方這裡有一個紅的插扣，跟這一塊面板先固定一下，結合。膝蓋這裡轉橫90度，順着這個軸貼到這個空間裡邊。下方的這一條整個翻上來，這個位置有一個插扣，跟這裡進行固定。完全的夾住之後，這裡就露出來了這個扣子。我們把腿後邊的這一塊裝甲定好位置，問題主要是在膝蓋這裡的2段齒輪關節，你必須得調正了一個角度之後，讓內側這裡的扣子斜方向完完整整的插進去。這個地方是一個主要的定位點。大腿後邊還有一條板子，我們把它90度立起來，旋轉180度挪到這面來。第二個關鍵點在於這裡斜着的扣子要套到這個洞裡面去。你看現在沒擺正，它這個位置剛剛好差一點點就扣不到，而且這一塊的縫隙很大，所以我們要調一下齒輪關節，把它扭好，繼續的找。完全找準之後，這個扣子是插滿的，然後這一塊三角區域的縫隙特別小，這個才算變形到位。也是因為2個膝蓋的齒輪關節其實並沒有一個限位的地方，因為這2個關節是要活動的，你掰齒數數的話又不是很明晰，所以只能靠這一個扣子和這個扣子2方向夾的地方來調整角度。最難的這一塊結合好之後，我們就可以把這裡翻折過來。上方的這一塊斜着的板子要落到這個凹槽裡面去，接着根據下方的雙段關節往前推，把它調正，鎖上去。後方這裡的滑槽拼合好，
這一下就整齊了。上边這一條紅色的邊兒從裡邊旋轉翻出來，上方的燕尾扣子再結合。這條板子的燕尾扣子插好之後，不要忘了前方这裡還有一個鎖住。檢查一下沒有問題，腳底下的這塊面板打開，根部這裡又是一個旋轉的180度，根部有滑槽啊，稍微的往起拉一下，脫開這個，拉鬆，旋轉180再放下來，這塊壓回去，側面的扣子這裡鎖好，上方這裡還有一個插點，也給它鎖滿。這一邊先不要折進去啊，因為也要讓一點空間出來。現在我們把腰部這2塊的扣子脫開，第一次拔這個地方還是挺緊的，稍微往前折，前方這一塊裝甲挪開位置，2個側裙甲稍微翹起來，後裙甲這裡啊先折上來，然後往內推，根部這裡是有一個小滑槽的，拉起來以後往內收，夾住，再把這一塊打開。翻折下來，順着胯部的齒輪關節整體往後拉上來之後，側面的這一塊空洞跟裙甲的側面這裡的扣子進行固定。大腿回進來，紅色這裡有一個束樁插到這個凹槽裡面，另一條腿也夾上來，側邊的扣子還有下方中間的這個地方插好。我們現在就可以把這塊面板放過來。注意一下邊緣，這地方有一個避讓的位置啊，搓動一下，把它扣進去，這裡的扣子再插合。先插這一面，因為這裡是燕尾鎖，這兒還有一個擋邊兒。另一側讓過去，上方的地方扣住，中間這裡所有的燕尾扣子上下套合，雙腿中間所有的扣子全部夾在一起，拉開這2片，中間這兒一個凹槽的空間，剛剛好收納這個臂刺。按形狀給它嵌進去之後，把這塊完全堵了起来。後方這裡的2個液壓又跟螺旋桨連在了一起，相當於動力的機構。現在的這個造型，你讓邁克爾貝來，這妥妥的就是一個美人魚，或者你可以把它理解為伏羲形態。沒錯。現在來處理背包，這2處的2個關鍵鎖點，把它撬鬆。紅色的領子打開，順着裡翻折下來，然後旋轉180度貼合到裡面去。中間這裡結合的鎖扣，把它頂出來。這2片的根部啊，其實是有一個 L 型拐下來的滑道，橫着拉一下，有一個小的伸縮範圍，再豎着往下拉，給它拐出来。2邊三角區域90度往出翻，注意裡邊還有一個方片的區域啊，翻過來看一下吧。其實這一側是甲板啊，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在這一塊的根部是有一個推拉的滑槽。順这個角度看一下，我們折起來的时候，稍微得揉着點勁兒，一點一點的，哎，把它搓開。看這2個灰色的是落下去的凹洞，這個是填滿的狀態啊，對比一下。接着讓開空間，就可以把這個脊椎背放到裡面去。這一塊的關鍵點在於，這裡有一個扣子，我們外側這一圈旋轉過來的時候是要跟這兒插住的。如果你不把這個滑道拉出來的話，這裡的扣子是死活夠不到的啊。但是現在我們先不插合，順胸口下方這裡有2個插扣，給它撥開。根部這裡是一個雙段關節，我們打開之後，順着這裡往上提拉，這樣就有了更多的延展空間。把這一塊旋轉180度，順着滑槽再往下放，這個時候才能疊進去，收好。脖子雙關節先給它拉開，騰出角度，順着肩膀這裡直接往上翻。其實可以看到，打開胸甲，這裡邊是2檔的鎖扣位置。剛才我們從這裡雙關節拉長了，所以這一回鎖到上方去。把這個90度的板子繃直，脖子這裡雙關節再搓回來，面部剛剛好落進這一塊的凹槽三角區域裡邊。後方的這塊背板我們現在也打成平的狀態，把腦門掀開，用天線的這個尖兒卡住脊椎上方的一個插扣，把這裡進行鎖定。中段這裡腹部的裝甲合金零件往上提，前裙甲依舊是提起來滑槽居中。這個時候你再折疊腰部，擺成垂直的狀態。這裡邊出現2個扣子和腹部的裝甲這裡定位結合，把這2塊插進去鎖住。
從這面看，背包肩部的上方、胸部和腰，現在的甲板已經是一個繃直的狀態了，整個的面板已經打平。肩膀這裡脫開扣子，拉起來90度，再根據根部旋轉180，放下來，相當於前後換了一個方向。手指疊放成這樣的形狀，捏一個最扁的幅度，手腕拉出來，旋轉180，手心冲外，滑槽再歸回去。來變肩膀，上方這裡打開，根部這裡有一個插扣。接着我們先邊向下掰啊，這個地方還有一個旋轉的位置，邊掰邊旋轉，讓這一塊拼過來。整個的肩胛從中間一分兩半對折過來，下方這裡的燕尾扣子找位置定上，上方這裡的垂發單元90度折下來。外側這裡還有一個裝飾的零件，我們把它先翹起來，順着肩關節90度掰下去，肘關節的這兩段一定要擺正，然後順着肩膀內側的關節往裡旋轉90度，讓出來外側的邊緣之後，這裡再往外旋轉90度，把它放平。紅色的蓋子拉起來，根部的滑槽可以往前推，打開外側的這一片灰色的板子。根部有一個插扣，打開以後順着根部這裡再旋轉180度，可以看到這兒還有一個滑槽，它往前推，它往後推，這裡進行拼合。側面這塊板子轉上來有3處扣點，2橫1豎，對應的是外側這裡的2橫1豎。我們順勢從這個關節往內收，把它卡過去。這也是為啥先前我不密合船頭的原因。這塊板子它是從裡邊這樣疊放在這個凹槽裡的。所以，如果你把船頭先鎖好了，就很不好進去了。讓出来這個轉軸，把它翻進去，頂一下，貼放在這個空間裡面。哎，這個時候就可以先把雙臂中間所有的扣子結合在一起。外側這裡的2橫1豎再全部壓進去，最後我們再把這裡翻折過來，這個扣子對準。下方這裡有一個擋邊兒。另外的一邊翻過來呢，中間這裡還有一個插合的點，把它对進去，所有的扣子同時锁好。現在的前半個和後半個就全部變形完成，就差中間的這一段了，它全藏在了背包裡邊。順着下方這裡打開這2個長插扣，翻折過來，然後這一側往下翻轉，根部這裡也有一個滑槽，往前推，推到底。這一側再轉過來的時候，根部還有一個起重臂，也把它90度擺好造型。這塊面板扣合下来的時候，這後邊的一個扣子先找準，給它定好位置。接着是旁邊的燕尾锁，手臂這兒凸出來的白色插樁，跟這一塊零件內側這裡有一個插槽，找好扣住，鎖住這一邊的燕尾。後邊這裡有一個凸起的插樁，鑽進去，紅色的扣子再和紅色的面板這裡進行扣合，維度鎖定。2側全部插好之後，側裙甲翻起來外側的立面，雙關節折疊放過來，這裡邊有一個圓豆，前方的燕尾鎖扣固定結合。外側的這根棍子再旋轉180度拧過來，這一塊有一個內插扣啊，起到一个定位的效果，把它定好位置。上方這裡90度翻下來，前後2個燕尾鎖再插住。終於該密合船肚子這一塊了，左右打開這2條，翻折開，中心位置這裡，哎，立起來一個鎖銷，這裡整個的翻上來，滑槽往裡推，雙關節推進，這個地方的三角區鎖住，前方的燕尾鎖和側面這裡的插扣找好，夾住，結合在一起。外側這裡的燕尾鎖和一個方孔的插扣再繃住。船體我們終於密合的差不多了，上方艦島的位置把這一塊雷達立起來，下方這一塊再立起來。順着這個地方根部其實是有一個滑槽的，我們把它抽起來，拉開。後方的這個鎖扣呢，順勢就放下去了。然後一個雙段關節旋轉到這一面來，剛才翻下去的插扣前方這裡有鎖定的位置，把這個滑槽往下推，
全部找準，後方这里的竖插扣也全部找准，定好，往支架上边一摆。天罡玩具的这款075，我们也是终于变形完成了。水浪花给它放上，随盒还带了相当丰富的配件。好，近防炮和各种小的载具我们都搭载到身上，同时还有开炮的特效键以及垂发单元发射导弹的一些烟雾特效。话说我还真不清楚075有没有垂发单元啊，另外它的垂发单元在哪个位置也不知道，就随便摆一摆吧，反正看起来也是挺壮观的。带了4架直升飞机可以放在甲板上，还有2艘2栖登陆的气垫船，上边还搭载了非常迷你的小坦克，并且上方的这个炮台是可以旋转的。直升机窗户也有涂装的刻畫，上方的螺旋桨可以旋轉，根部的轴稍微有一點緊。螺旋桨葉片也是這種很有韌性的材質。導彈發射的這個煙霧特效做的還是特別棒的。甲板上用豐富的塗裝做出來了各種警示的條紋，細節特別的豐富。艦首這裡的小細節點綴錨、舷號，尾部密合的滿滿當當，下方的螺旋槳刻畫，並且這個船腹部也是填得滿滿當當，一體性非常的棒。艦船形態長度41公分左右，豐富的配件和刻畫細節擺在這裡也是非常有畫面感的。那麼總結一下吧，整體的變形過程其實非常有設計想法，裡外面的翻轉用人包了一個船體出來，可以說在人形狀態下很難看到艦船形態的各種直稜直角的面兒，而把它完全翻轉變形成艦船形態以後，又是完美隱藏，每一個面上面都沒有任何的一絲暴露，這個真的非常厲害啊！可見這設計師在做這一款設計的時候，他的一個總覽大局觀，每一個零件應該在哪個位置，如何用每個面的前後裡外翻轉來實現不同的形態變化。哇，這個設計師的想法真的很極端，一個方棱四角的船形和一個圓潤過度的人形，它竟然不需要任何的配件完全變形出來，哇，相當的厲害。但相對來說把玩還是有一定的上手難度，畢竟很多環環相扣的鎖定位置啊，得益於各種維度的咬合，鎖定的時候都有一個非常嚴苛的先後順序。其實這一款的變形邏輯是非常好理解的，但可能因為很多的零件需要避讓的角度太多，各種的位置關係，第一次上手的時候可能對新手不太友好，需要一些豐富的經驗來回去調整它。其實最主要的還是膝蓋的2個齒輪關節找準了位置，像我剛才視頻那樣，前後2個扣子只要它對準了，其他的地方就可以密合得很好了。而且這麼大的一個尺寸，還帶了這麼豐富的配件，不到700塊的一個售價吧，其實性價比方面來說也是相當可以的。在剛開始不熟悉研究它的結構時候，其實有一些零件我也是靠韌性別過去的，這個料子給的還是挺好的。還有就是因為全件上漆的關係，有一些插扣你在拆的時候會顯得偏緊，建議不要使用蠻力，找好角度，使用巧勁慢慢的往出揉，或者說找一個撬件器啊，順着它的開合方向去頂一下，就很好的脫開了。那麼大家覺得這一次天罡玩具075天書做的如何呢？歡迎在評論和彈幕留下你的觀點，這期咱們就玩到這兒吧。